OK OK。好没拍吧？哦，第一局我赢了。第一局没有。我们开始玩的第一先要抽3张。哎，然后决定你要决定好，好啦。决定啊，他决定了。两个在两角色。石头布。我想说我要出石头，我随便，我也想说我要出布。为什么你们其他人都？出剪刀感觉是最累的。对，好累。我刚刚也难怪你们电视都出石头的，出点好好。那出布不就超累吗？哎，这你就知道我是什么牌的，我刚刚已经跟你说了。决定就随便的，对，我肯定说了。就这样。蜜钿，不要啊！就是要，他就是要。什么都我一直忘记我到底是什么。换你了。先抽2张。哇！试探你好了。等一下，我为什么把它翻开来了？你们刚刚什么都没看到哦，真的没看到，真的没看到，我也没看到。等一下，我的这个角色当别人被试探的时候，我可以弃1张手牌，然后检视该试探。好，这个很棒。好贱哦。来吧。那我要7张。所以他可以与我一起知道的。对。那所以我现在用3张试探，你就要一起与我知道3张。这样他就没手牌了。哦对，他要有手牌才能。我7张。所以可其实我也忘了。我也还说，我也还不看。看好了再我看好了。好。很容易忘记，好不好？我是一个好人。好。这干嘛？送他1张试探啊！送你1张试探。然后送到我吧。好，知道你是什么？你是什么？其实我忘了。照我知道，你每张都一样，好烦哦。送你1张试探，我知道你是不是跟我同队？因为我要解释，你要解释你有几张啊？你2张，我决定一下我要丢谁。哦，对，他是角色。好，我丢这张。对，你让我一下。先自己知道。来抽2张手牌。抽2张，好。现在是没有手牌。我现在头好痛哦，好难记哦。前哦，再试探吗？再试探。所以你刚刚已经抽牌。蜜饯你，因为他的那个，他蜜饯你1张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我想想啊。这个迪吧，他们在合影。我要试探这样。你们2个在好，知不知道对方啊？知道了。怎么可以？你怎么可以把它盖起来？因为他是钱花。哦。你抽2张牌，要给你们吃饭。我刚才讲说，而且你刚才老板好怕说，我这局就是，我就跟他说，我是。哦，对，这是新的一局哎。超好笑的。太特别舞了，好烦哦。好适合上字幕哦。好啦，快点传奇。其实我只是不想让他知道而已，为了不被知道。好帅哦！你现在应该知道我要，我知道他，知道你，还有你自己，这样不就都知道了？对。没有啊，我要正常一点。穿走音。哎，你要不分开啦？角色跟这个放在一起，然后情报放前面。我呢？哦，这是你的牌哦，我差点要说进去。他跟我的。你刚分开啦，不得奖情报可以把它。可以这样。哦，对，我刚刚就想说到这个。获得奖情报。不是啊，这个对，你给别人的时候才好笑。好喽，来喽。蜜饯。你刚刚有吃过直达哦。没有。你好坏，他每次出来都黑的。好像变黑。最坏心的那一种。最不忍心。
不是因为我前面太失败了，就是都出这个那个，你每次都给我讲。啊是啊，我印象中是。是他都给奖。没有，我刚刚就出错啦。可是我也不知道给谁啊。所以就先杀。我的角色牌还蛮棒的。那你怎么还没要说？试探你。没有。好，我的是很那个的时候才能用，很危我可以险看吗？的时候。我你要看吗？你要到你的时候才可以看啊。没有没有啊，他现在是用那个啦。我的角色。你角色怎样？他想，你不是已经知道了吗？啊，他不是你已经知道了吗？你刚不是跟我一起知道他了吗？他忘记了。就你在想嘛，你这么想再看一次。这里面有什么啊？抽2张牌。什么？至少没有这么大面。笔电。黑色。哦，少诅咒我。我要试探毒鸦。我试探过你。我有试探你。不让你试探。你等一下哦，我想一下，我要不要试探毒鸦？啊，你要。那你先做。你这样全部都知道嘞。其实我是卧底。好，那其实我觉得全部都我要试探。好。其实我是卧底。没有啊，没有人知道我的吧？没有啊，你知道哦，对，好，可是他全部都知道了，所以他知道你的。可是他，哦，你全部都知道了。让我整理一下。他不知道，他脑袋空的，你们忘记吗？他还跟我说他也没有好的角色名，也没有用。因为躯壳是他。对啊。左脚会变，让人家变这样。我以为你很会玩游戏。好啦，你你要传继续告演乡吗？土剧。那我要试探是不是你？现在是怎么样？我刚试完我要再试试看，我也在试。我看过书信吗？没有。看过了吧？然后好像还没。哦，那我要气他。7张。哎，刚刚的这个。知道了。你气1张哦。这样你就全部。对啊，那不是比较不好玩吗？可是全部知道比较好玩吧？其实很难知道那个攻击跟防御谁啊？他知道，可是我们都不知道他。对啊。好，我要直达苏军。你们两个互相知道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两个互相都是他名字。但好像很明显。对啊。他叫翻开来是什么，我们都知道。好。好聪明哦。好。哎。好，啊，换你了。怎样都会知道。所以不要知道比较好。不一定啊。应该一个人知道，其他都不知道。就是你要自己默默知道大家的，可是不要被很难很难。对，难。那要打架，现在试探也没有用啊，你都知道了。不要让人试探的啦。出点。试探就是傲火啊。可是我就一直不要用别的牌。为什么？我没有想到你会说哎，我就是喜欢开牌。我就喜欢开牌。这什么嗜好？玩，什么都没有。而且他知道全部人，他就会想跟住。因为太混乱了。然后想说，如果出这个话，这个人会怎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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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刚刚说好要请我。这一局的目的是不要这样嘛！你们不知道我是什么啊？这种事。对啊，那这样怎么帮你？这样你就直接开了。不要。我可以选不要啊。可是你刚自己看到。因为是文本。哦，是文本。这张牌都很好哎，知道所有又不会被知道。对呀，我也会知道很好。我也想穿。你可以拒绝吗？其实我好想穿。那跟你一样。可是我好想换。换我。
点啊，一点。就反正你现在什么都没有啊。好吧，不什么都没有哎，什什么都没有。他不可以把捏什么都没有。你有三次机会，你有3次机会，他不能信任。你要死所以说你好可爱。你们就是谈恋爱啊？没有，我们刚吵架了。刚吵但是因为看到你，他刚还劈腿，哎，他刚劈腿。刚劈谁了吗？朱心怡。送你啊，去吧，放手，去吧，不在了。签离婚协议书。签离婚协议书，签离婚，他们已经结婚了。只有我听得懂，我也听得懂。我听得懂。那是甜蜜什么了？我也听得他懂。好好笑。只有是他签离婚协议，你要杀死他？要给我，你这样好可爱。还他，你要给我。对啊，我准备好拿回来。要不哦，要？好聪明哦。我要破亿，现在情报到达你好，你先实时用。看一下，再决定你要。对啊。应该你直接还给我。你是黑子。哈哈哈哈！我想要杀死他。你在想什么？因为没有别的原因，只是因为没牌了现在没牌了，没有我懂。什么好处。我觉得上家下家也有一点重要。上家下我想了一下，你想打麻将。好冷哦。因为你这什么东西都没有啊。好像太冷了。我就疯，我就觉得疯了。就那个，把它往上吹啊。现在是圆月吗？对，是打礼物。他可能说干嘛不要？收了啦。哎，他可以说不要吗？你是忘记我是谁？没有，我是在想，这是一个对决，收，我知道对决。收，看我有什么东西可以用。还有吗？没了。你只有一张牌。我知道。你不是很喜欢翻牌吗？这种时候不会再随便翻。你要公布你是哪一阵吗？不用。不用不用。不用。然后等一下哦，有人获得我的情报的时候，我要抽一张牌，然后我可以在他面前再放一个情报。啊，他已经死了，你不用再给他。那我好奇怪，那我这个功能你可以抽啊，那是两个功能，那那两个功能，一个是你可以抽，然后你也可以再放，但你也可以不要放，你也可以不要抽，或者你可以选一个做，都可以。就是它有2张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像刚刚前我就是那样杀死我。掉了，大概那好。所以我要抽了对。对啊。哇，你这么，你死了。你死我死了。你知道大家，可是你死了。大家不都知道大家吗？我没有。你不知道？没有人知道。我差2个人，我只知道这两个。我差2个人，我差2个人。不行，我要真伪莫辩了。赌博。哎，对我刚有说要变，这样子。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。所以我要先抽还是先抽？你轮流来。然后逆时针。翻。好。这种位置好好玩啊。超好玩。那你还要再传吗？被觉得超好。对啊。超爱这么。是密电吗？你死了吗？我没有。我们要公布身份了。对，我公布身份了。为什么？好，因为我没有赢。我本来知道你。好了，换我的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知道，我发现了。我忘记我为什么知道，我发现了，观察了。发现出观察。这集谁啊？他们赢了。我知道我们3个谁，跟你们的人一样啊。他都赢了。我知道他们这个球。我知道你们我知道红蓝蓝，然后我不知道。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很想要让你赢，但是我没有直达的蓝，我只有逆电的蓝。那我想说，那可不可以传过去？我是看过你啊。全部都黑色，我就没办法给。全部都红。对，是，我就红黑红黑都没有放。我红色我也不能干嘛。他刚差点就赢了耶。差哪一个？你差点下一个，我一直在帮你赢。而且你2个超久的。是我刚你2个超久。我刚才害怕你赢，所以我就让我自己输好了。其实我后来好像知道，因为我是红啊。你是红吗？对。你先输我还是会赢啊？就这样。对呀。我先让你赢，不如我输。这是角色。自杀耶。真的也是。我刚刚的角色牌是舍我，就是牺牲自己的，就是我得到一张假情报的时候，我可以在自己面前
再放一张假情报，然后可以在任何人前面放任何章鱼。就可能我要死，可以杀人或救人，可以杀人或是让人家对。而且我就是想说，我知道你跟他是红色，可是他已经两张红色也很久了，可是我不知道很危险，刚刚红很危险，因为我手上没有红色。就跟我没有蓝色一样啊，我没办法没放我手上都红了。我就想说他是我的下家。其实我觉得我一直没有被。真的要继续玩啊！哎，你们真的不会出事吗？你们真的可以回家。我要出事了，回家吧。好好玩。那你不想睡觉？他醒了。你赢了一次了啊！那你有成功吗？对啊。没公车了吧？有啊，有吧？都到12点吧。你们家的哦，你说山下都没了。我也是可以收留你啊。可是我明天早上就要出门，我妈打给我了，糟糕，还是要叫我妈来接我，他们就杀了我。还好，这很快，今天来很快。自己开怪杀吗？开怪杀，对啊，那好，那你来杀我，等下回家就杀我了。妈来杀我。这是不是有2张亮晶晶的牌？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。它好像是特殊角色牌。可是有一样的。可是有颜色哎。不是，就是它有一样的。哦，对啊，有一样的，应该是那个吧？什么收集的哦。好无聊。而且它这样长得跟它不一样，我也没法放进去啊，是白痴吗？所以他就要收集。不要说。那你可以卖掉。而且它这好像很容易变烂哎。所以。你要一张一张包透明吗？感觉很夸张。像游戏王卡一样。对啊。我可以去一下厕所吗？对啊。哪一个是？你要怎么收？我给你自己决定。哦，我要拿橡皮筋。来。不是，我很想要那个吗？关掉。快点继续啊！看一下我们的日常。还有口条。橡皮筋会伤害它啊？可能久了会吧，就等它烂的时候就会。对啊。对。那刚刚那个给我。有一个奇怪的人加我好友哎。什么奇怪的人？尸体君。尸体。好可怕哦！哇，谁啊？还是应该直接放就好了，不要那个。对啊，反正再整理也没差。你们都是爸爸妈妈打来，我是我弟打的。也不错啊，这有弟。那乾隆，你这边是什么站？中正大兴街口。你要骑脚踏车吗？哎，我觉得不 OK。大兴街口，我也要骑。好，那我们一起。是大兴街吗？为什么感觉少了一？是大兴街，为什么感觉少了一个地方？还是乾隆，你可不可以带我去啊？哦，你说去那里哦，好对啊啊，。因为我怕。现在要那你公车几点？还有，怎样可是现在还有15分。怎么了？来不及了。来不及了。那你帮他在手。那就再下一班。在下班要多久？哦。啊你15分加18分，只要半天干会有多少？有啊。OK，差不多，就收完这些东西去了。那先让我们快走。那你要做什么吗？你要搭什么？好，拜拜。所以你们会骑那个吼？不要跟着接茂茂姐啊。对。好，好，大家拜拜。我要带你去哪？捷运站。啊，现在还有捷运。哎，你不觉得少了一盒，少了一叠吗？可是会去哪里？知道啊。你会经过什么捷运站吗？我从这里回家的话不会啊。那怎么办？我想一下，你要不要？还是你知道我家几点？蛮远的。好像还好。小美百货啊。因为你会经过那边回家吗？不会啊。不会，那完全是反方向。对啊，我走中正骑到家起码要半小时。这么远啊？那顶溪，但是只能去顶溪啊。你会骑到顶溪吗？如果要走中正桥的话，哦，其实你蛮顺的，如果你走中正桥。只是你是不是每次都不认识那个？你上次就骑过头了。对，你再教我一次。我跟你说，你现在这样慢慢骑，慢慢。沿着黄河东下去之后，背对你家是往左，对不对？背对你家往